嘛是耍水的话题，继续来看到这是南方澳啊内比海沙堡是宜兰县其中一个上界危险的海墘啊。去年就发生过2点钟内，拢总有7个人互海涌卷去。南方澳啊，还佫有一个歹名声，就是反家楼。一万年啊，一个无注意就会加去到外海，特别是这游客一般拢是来到安全的所在来耍水，若是一个无注意，可能就会卷入去大海。无因哦，有民众唔惊危险，穿比基尼来遮翕相耍水，在地人看到到地，实在替因足紧张。皮肤白体格好，穿比基尼加上真水的海景，不管安怎翕，拢真好看。热天真侪民众拢会去海边啊佚佗看风景，不过要注意哦，有一寡所在是真危险的，一个无注意，命可能就会无去。宜兰南方澳内比海堡啊，是宜兰县上危险的海域。卖看遮看起来海印无讲真大，不过在地人拢知影，若是大印一个来，可能就会爱你的命。有时候看平，有时候大浪也就会把人卷下去。卷下去了。对，这个地方常常在卷人下去啊。在地人讲，这个内比海堡啊，若伫出海超10公尺的所在，就可能会有正100公尺深的海沟。这个所在地形佫会出现反家楼，大印一个来，人福假落真目年就会流去外海。这5年来已经造成9个人死亡。所以你们当地人会下去玩水？不敢啊，这个地方下去就很深了呢。刚刚很多游客现在在踏浪，如果是秋冬就很危险。哦，像这样就很危险。对，如果是秋冬的话，看到都会跟他们讲，不要这样太危险。虽往海边啊有采真侪告示牌啊，不过也是有真侪游客落去海的耍。消防局讲会加派人去巡逻，希望莫阁发生同款的悲剧。记者综合报道。